闲来无事，用二哈装扮一个得道高僧，来一顶西瓜皮帽子，提升气质。来来来，我看一下效果，往这看，往这看。我的个妈，这也太猥琐了。叔叔，狗奴才，谁让你听的？给我继续。给我继续啊你！我没让你听，你不许听，听到没有？这还差不多。老头子，你在后面看好孩子啊！我知道。哎呦我去，什么玩意儿硌脚了？我看孩子，你还不放心吗？生下来就是国宝，享受不到奋斗的过程，这跟富二代有什么区别？遗憾，遗憾，我的雄生有遗憾啊！站住，别跑！那个，不许从我这儿过。那行，我从桌子底下钻行了吧？钻也不行，看打！别动啊，坚持住，马上就好。好，换个姿势。还没拍好呢，别吃，拍完再吃。好，别动啊，坚持住。行行行，好了，吃吧。壮士一去不复返，我的毒生药丸丸。不知道是什么事能让一只哈士奇如此伤心委屈，二哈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啊。本来他一个普通狗的身份给大家消毒的，但换来的却是嘲笑。不装了，我学过杂技，看台了。来，给我吼两嗓子，就你的成名之声啊！就那个啊，你倒是叫啊啊！你不会啊？快点的，我等着呢。我去，你吓我一跳你。过来，杨彪子，我给你做了顶帽子，你试试。大小合适。不是，我说你这人有病吧？你是不是有病？把我搞成这个样子，你很开心吗？你到医院看过没有啊？你这人指定有毛病。哈士奇还是小的时候好啊，小的时候看你是满眼的崇拜，不像长大了。你妹的，你凭啥看不起我？老黑，你看我们俩帅不？你这种胖子玩不了，看把你俩能耐的，我送你们俩上新闻。吃完饭开始干活，不干不行啊！哎呦，你拉我凳子干嘛？我没拉你凳子，不是你拉的，还是我自己拉的。我看你今天是早抽啊，是不是？谁让你吃的？别忘了你自己的身份，这是你吃的吗？我去你的吧，我还不吃了呢。好啊，你看我今天不揍你！你又来干什么？那个，我想吃点饭，滚！好的。